戏剧圈应该更竞争，真的。女演员只要女人就是一群女人就会很难讲。其实我们两个其实应该算同一个类型。第一个我们同星座，然后我们同样什么星座？天蝎。天蝎怎么样？一个词谈不容两句说。哇，天蝎天好。对，可是我们，但是你知道，像你看嘉伟，他就是长得一副很漂亮，然后他又很有礼貌，所以呢，他在刚在我们公司一起拍戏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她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女孩子，然后她的身材是非常有线条的，但是她的为人是非常直的。哎呦！第一次合作的时候，因为她非常有礼貌，那时候我记得我是演一个，她是刑警，然后我是歹徒被抓，然后在那个拘留室里面要问案，然后导演就讲戏讲完以后，我是已经坐在那，然后他入镜要问我话，讲完拍完了，然后导演就说那三分钟后我们就要开始录，那时候单机录影，他说好，可是嘉伟就跑过来跟我说，佑南姐是不是有板子要贴？哦，好，我对，这个板子一定要来进入控诉，来，他犯错还要拖人下水，我的天哪！我先讲各位都是演艺圈的前辈，那他来请教你一定会说，哦，你不要紧张啦，反正我们两个对戏越轻松戏就越好演。我就说我已经坐在这了，我是心虚的，你要问话一定是要卸下我的心防才会被你套出来。他说那我应该怎么样才好，导演只说我过来拿了卷宗就要跟你讲话。我说你很简单啊，你走进来之后你看着我，卷宗一摆，椅子一拉，坐下来之后你就先倒水给我，你倒水给我，我一定就会看你，那个时候我们两个就有对应了嘛。所以好，那导演就来了，五四三二 action 的时候，我就坐在那，我就很害怕，他一过来他就拿了卷宗打到水。 我说你的卷宗就放下来就，你在啪什么？你在凶什么？我忍住不敢太大的那个惊动，然后他坐下来之后就盯着我倒水，倒在整壶的水都倒了。你比较像嫌疑犯。对啊，然后就说咔，刚刚不是说你就卷宗拿了进来问话，谁叫你倒水的？佑南姐叫我倒。啊！这是大忌，你太重了。嘉伟啊，我当场就跪下说我不应该教他。对，好心被雷劈，你养老鼠还给你咬布袋，你当下心里有没有凉了一截？觉得说不是，我只是觉得关我什么事？你自己连个茶都倒不好，你还说用来梁用来叫我倒的。好，那若干时日过了之后，好又来了，对，八点档了。我刚说的是单元剧，八点档，八点档我们俩合作，可是戏里面呢，是我们两个是母女，但是很早就被送走，然后。那场戏是我发现种种迹兆，她是我的女儿。在那场戏之前，我跟人家描述说，我看到一个女孩子，我觉得她应该就是我的亲生女儿。那对方就问我长什么样子，我就描述她长得很漂亮，脸蛋很甜美，身材很好，然后穿着一个裙子，是很美的一个女生。然后我就跟她讲说，嘉伟，这场戏我跟在后面看，你那一场戏可以排穿裙子。对对对对，要跟她形容的是一样的。对对对，然后就说哦好，姐，没问题没问题，我先走下来吃饭，因为她穿的很细高跟，她不是穿靴子，然后那个裙子很贴很贴这样，然后她要跑，她要做戏，她就太性感了。好像哦，你模仿不行。短了，你知道，因为穿得很贴，你跑的裙子没办法跑，就是会一直跑上来。那个坏人在后面笑到内裤松了，然后你就说，谁叫你穿这种的？他又来，又来请叫我穿的，那不是几年后了吗？对，他还是犯重错。这个就是他的生命当中什么不好的事情哦，他都怪到佑南姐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件事，来，脑子不好使，理解力有问题，这么年轻。韵哥假装好，那我现在演张家伟，然后你演那个男主角，他们两个就是夫妻，然后两个人其实在一起讲话的时候，可能我就跟他讲说你。就是你自己要放松，跟老公讲话的时候，你可能就是过来啊，你要出门了，衣服记得哈，帮你整一整，这些都正常。那一定会有一些亲密的动作，会靠过来亲一下。你知道，他就靠过来就这样。哎，离这么远，离好远，下巴是离这么远。男演员就说：“张家伟，我身上有毒吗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子？”他说：“哦，不
不是啊，因为我怕我胸部碰到你，我又怕人家说你吃我豆腐，我是为了要保护你。可这样子这个戏就……啊，你是他老婆？对啊。世界上有哪个老婆会怕胸部碰到老公？是老公不想碰老婆的胸部。你说的那个脑子不好，他真的不好到有点夸张，因为那一次那一场戏呢，就是他要嫁祸给他的生母，因为他讨厌他，觉得他从小要丢把他丢掉，所以他跟我是比较好，所以他就假装带他的生母呢去逛那个钻石珠宝店，然后他要把那个钻石放到他生母的包包，让他们让他被警察抓走。对，然后呢，导演就跟他讲说，再怎样你都要有一点点的情绪，在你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就是你还是要表现出有一些纠结，因为毕竟他还是你的妈妈。然后你做这个，然后他就这样。这么俏皮啊，对，又俏皮了，完全没有纠结，好像是个情敌还是什么的。对，跟柜台跟我拍，哦，快几点？妈妈，你等等一下较好看。然后妈妈说，哦，这，然后后来他妈妈说，等一下我先来去本寿。然后他就这，哼，然后就进去，导演就一直咔咔咔，就是心里要有点 OS。对，然后就。然后最后导演就说：“那好，那你就算没有好，你真的做不出那个情绪，就你丢的时候，你手可以有一点，就等于拍手特写，他就这样子，就是这样记在桌面，这样子对，就还是很对。然后他第一次很有问题，玉林哥，还有一次，太多了吧？我跟你讲，没多久就上一档合作的，上一档合作而已。”她就是演我的女儿，但是因为从小被我丢掉，那我们要相认。可是，在相认的那个，其实她大概知道，那我要证实这件事情，然后她又不愿意承认，她就反咬我，然后就讲得不开心，那我们两个就起争执，亲情。然后我讲完以后，我就要扇她巴掌，我说。没有你我也没关系。然后你讲好了，我就说嘉伟，你要记得我们打巴掌。一定会量一个距离嘛，那可能有一点点落差的时候是手指头划过脸颊而已，距离我们也抓好了。然后五四三二演的时候，我就说，我告诉你，没有你，我一样可以活得很好。会往右边，会往另外一边。对，我跟你讲，他逆向哎，他那个违反地球的物理定律啊，怎么可能？我发这边，然后你还会这样，然后我手还会过去。我跟你讲，还有那我演他妈妈的时候，他要婚礼，然后通常婚礼就是最难拍的大场面。然后那时候他要跟于秉彦结婚，但其实他们两个后来是做了很多坏事，然后我觉得非常的心寒。然后后来的那个时候，我要打巴掌，但打巴掌的戏是我自己打我自己，他就打我自己，然后他摔倒，好像是我力气有多大，大到我把整个那个会场震到他脸，然后再重演一次。至少我有一个镜头，就是反应真的比一般人慢。就是我有时候我真的慢，因为他打下去，我才意识到，对，我要扶他，跌倒了。对，哎，嘉伟，你也不能好一面倒被人家这样子指控，对不对？换你反击，有够要求的啦。说完了，先跨界，我要是忘记了，肢体障碍还要推卸责任给我。跟我们不是很好，然后我们在每次我们要每年的过年特别节目就是要练舞，那因为时间很赶，都只有三次的时间，然后一次都只有一两个小时可以练习，所以我们都会很紧张。然后每次就是跟佑南姐的时候，因为我们演过母女，通常都会跟比较熟的人站在一起，然后她就练她的，我练我的这样子。然后我们一开始都练得很好，然后可是上台的时候，佑南姐每次都是跟我们练习的时候是不一样的，她就是整个就是变成，她的拍子就会慢半拍。然后我想说奇怪，我们刚不是练好了吗？为什么你现在就是会慢半拍？她会变成一个特别的存在哦。对，然后我也会就是变得说，因为要顾她，然后我自己也不知道我到底跳的对还不对，然后我们两个就会搅和在一起。他讲得很好听的，什么我慢半拍，明明他是一二三四，二二三四，三二三四，是不是再下来就四二三四？对啊，他就一二三四，二二三四，三二三四，啊，四二，你停下来，我还是继续再打，然后他就说我慢半拍，我说我已经快你半拍，你还说我慢半拍，他不知道停在那里干嘛。那你们到底谁障碍比较多？那两个都差不多吧，可是他跳，所以你坚持认为就是他比较慢就对了。他真的有慢了那么半拍，然后我就跟他就是跟他说，可是他就说他就把责任推卸给我，他说那是因为你也是智障，因为我没有
我对自己是完全没有自信，我完全不会跳舞，所以他很好心教我，我就觉得他是我的个人小老师，我是完全信任他。他真的轻轨拿腰带。对，所以我看着他说他这样，我就这样，然后就看到整个画面就我们两个这样，就导播就说你们两个行行好，不要放在一起好不好？这个画面就是看出你们两个特别抢眼。哎呦，还不是都要顾你妈咪。可以可以。